惯性的把食物拿起来放到水里面搓一搓、揉一揉、洗一洗，再拿起来吃。哇，看来它一定很爱干净。但其实不是哦，是因为它们浣熊视力并不好，再加上手上是有着厚厚的角质层的，所以它们会把手放到水里面，去软化自己手上的角质层，可以让手部的触觉更加的敏锐，更加的有办法辨别现在手上拿的东西是什么，这样子才不会拿错东西吃坏肚子啦。它们浣熊跟我们一样是属于杂食性动物，像现在在吃的东西就是属于蔬菜水果。那平常呢，它们也会去猎捕一些小动物来吃哦，像是一些它抓得到的兔子、老鼠或者是小鸟，这些只要它抓得到，它都会放到嘴巴里面去吃哦。所以不要看它好像很可爱一样，就想说想要去摸它一把哦。如果你去摸它，它吓到的话，它可是会咬你一口的哦。所以记得保持距离，不要去触摸我们的浣熊啦。而且它们浣熊还有一个很明显的特征，是它们的尾巴一圈又一圈的黑白相间的，这是它们浣熊独有的特征哦。好，那我们吃好了就要准备离开休息了，请帮它鼓鼓掌。吃完放那边哦，我有这样去哦。那这边是放给我们的一些小线索，它是不是往左手边的